第41题，某元素 X 之原子结构如右图所示，则此元素应为下列何者？我们晓得 X 的 A 跟 B， 这个 A 我们写的叫做质量数，而质量数的意思是我们的质子数要再加上我们的中子数。那么我们这个 B 呢，就是所谓的原子序，而原子序呢，指的就是质子的数目。那么从图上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的质子就是这个圈圈，总共有六个，所以我们这个 B 呢就要写作六。我们就发现呢，只有选项 A 呢是对的。我们不需要数出我们的中子呢，总共有八个，所以我们的质量数呢就是六加八要等于十四，所以我们 A 要写作十四。那么无论如何呢，我们都会看出来我们的选项 A 呢是正确的。所以第41题问我们说，则此元素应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。X 6 14